话就可以两边同时进行。啊，对。如果时间长的话，可以两边顺时。一般都是两边同时进行的。工人操作，就是计线的话，着急的很。我们这边可以放。这个就是分好的一层分漏器。那这种一般就对于那种监控度要求比较高的，就这种比较好一点。配一个小配。气垫装不下。装不下再这要求不高的话，把这个贴上去没事，放在它中间。模底儿。行吧，那就。像这种袋子，两个压在一起了。容易粘起来。这个没事，这还是温度太高了，有脏气。是。